师，各位同学，大家好，我是四年班班28号。今天我要演说的题目是《眼镜族的悔过书》。我是一个跟得上时代潮流的低头族，不过不是低头滑手机，而是喜欢埋首书堆、看文字奋战的小书虫。我从小不是低头写字，就是歪头看电视。不管妈妈好言相劝或威胁恐吓，我还是无法改掉这个坏习惯。妈妈费尽心思想出各种方法，像是每天喝枸杞茶或穿上大 T 恤，再把它套在椅背上，让身体无法往前倾，甚至头戴小圆帽，上面放颗乒乓球，只要姿势不正确，小白球马上掉下来。但不知为什么，我能不由自主地低头，且越来越低。直到有一天，我发现常因为看不清楚数学不上的数字导致错误百出，或犯下鲁豫号式的国字错误，一双眯眯眼更让我容易感到疲劳。妈妈赶紧带我去眼科检查，结果两眼视力竟然差高达200度，我这才惊觉事态严重。从此，我的鼻梁上又多了一副小粉红，形影不离地跟着我。戴上眼镜后的我，深深体会到它的不贵，但没有它又会让视力雪上加霜。不过，亡羊补牢，为时未晚，还是可以从生活习惯上着手，努力不让度数加深。现在，我会时时提醒自己，做个护眼小尖兵。同时也呼吁大家好好爱护灵魂之窗。我的演说到此结束，谢谢大家。好。